北市公车站候车亭每年花925万委托厂商清洁，必须提供清洁前后照片比对合格后才能清领，却被审计处逮到厂商用假照片蒙混，北市公运处却没发现照样验收过关的夸张情况。因为我们每个月都是逐月去做一个照片的查核，对，那因为张数比较多，可能就是透过审计来帮我们发现这个问题。18万张照片有305张照片有问题，比如这张雨夜中长裙女子撑伞等车，交差2月3号、2月4号，厂商用来蒙混了2天。另外这张照片是观光局站，却也被拿去蒙混国父纪念馆站牌。人工审阅有漏洞，北市补破网，未来将请电脑来帮忙。第一个就先看它地板上面有没有垃圾嘛，那再来就是它的候车亭上面有没有贴一些奇怪的东西，像过期的广告啊，或者是房屋广告这样子。未来将新增电脑作业导入智能扫描，增加审查照片的正确性，还要纳入打卡措施。厂商必须扫 QR code， 借由扫描时间和 GPS 坐标，确定真的有到场现场清洁。后续我们会利用这个照片比对软体的系统，来减少同仁人工比对的这个情形。那后续我们也会建置一个这个清洁人员打卡的系统，那希望他们在公车站位的时候就可以去做一个打卡，确认他的时间还有他的 GPS 的位置。厂商用不实照片请款，涉嫌伪造文书，先追回20000元，扣罚违约金，后续也将移送士林地检署侦办。三新闻蔡伟忠配华台报道。